据央视10月30日报道，在海拔5400米之上坐落着千年冰川阔琼冈日。海拔5000米之上被人们称为生命的禁区，因为这里的氧气含量只有海平面的30%左右。解放军面前没有什么生命的禁区。阔琼冈日冰川一直是解放军山地特种作战的训练场之一。在突降与夹雪的恶劣情况下，大风夹杂着冰粒子打在脸上生疼。尽管如此，侦察兵们依旧用手中的冰镐一点点征服着90度的垂直冰川。今年8月份，西藏军区组织所属10多个旅团在海拔4500米的雪域高原，围绕高原山地联合立体作战，开展雪域使命2021多兵种全时全域全要素跨昼夜实兵实弹演习。参演部队包括来自西藏军区的高山部队、坦克和军事车辆部队、导弹部队、陆军航空兵部队和空降部队等。在此次演练中，解放军步坦协同武装直升机在空中支援，共同夺取了敌方占领的一座山峰。此次演习是从深夜开始的，漆黑的夜色中，重型武器装备先对敌阵地进行火力覆盖，第二天一早，合成旅侦察分队进行渗透破袭，翻越海拔6100多米的皑皑雪山，到达顶峰开设观察所，对敌纵深目标进行引导打击。军事专家分析称，此次演习旨在警告印方，西藏军区的山地旅训练有素，已经做好了战斗准备。